拔开，这已经有点干了。植物园不能拔草，就拔那个干的。已经。他昨天在修这个椰子树了。对啊，那椰子树掉下来就会太晚来了。昨天哦，撤掉很多。他已经撤走了，不知道他在撤，不然我就来。应该是还在那个垃圾场那边。这有点干了，所以有点难搞，不用太宽，连接麦地，因为它这个比较宽嘛，所以选择性比较快。啊，你嘛看影片好呀。嘿，但是伊无甲我教，我甲翕。第一个要做蚱蜢啊，做啥哦，都厉害。第一个先弄一个这样，你要记住就是这样。嘿嘿。再一个。用点适当宽度啊。对，这样。撑轨，然后这个是要交错，有没有？就跟我们那种交错。过来这里来注意看，过来，安尼来哈，箍的这个箍啊，弄安尼。金塔出来，你等于用放慢速度的，结果这个层的这个坑，来看啊，都差不多完成一半了。这个差不多完成一半，把它整理整理。比较大一点。先把它整，让它这个样子比较漂亮一点。比我肌力侪。来这个那个变开，那个弄一旁，那个冲过，弄旁冲过，那个较大，所以较歹看。样子对就好了。过来，相对边嘛，相对边，所以这样，那个精力哦，挺好。怎么样？拿个用汤，这个用汤人这有一个秘诀，来拗啊，烤过。你已经闭开啊，这。打野啊。打野出来了，弄完呢行了，你看有这样有下，这样下，低动，跟这个颈部这边呢，弄一个三角形，再给我砍过来，顺这个势弄一个暗棍，弄一个暗棍，这个是。看着你来嘞。怪弄焦啊脆。这会注意，这拗来时阵这个洗内面。洗内底。洗内面呢，即摆这，伊这边较金棍嘛。无啦。我跳出来拄啊好上大个呢。没有。啊是讲要等一下，讲又要等一个。你若顺这伊这弄个，伊就自然而然会捆到这个脖子。本来就，就讲食饱要来出来啊，老师快点来啊。不要早就出来。烤2年，我烤到后拄啊爬过这个。什么难度？对吧？好的，开了。你这大了。然后现在停止，换这边。这种相对的，这样亮的在外面。
这个头，过来，这捆要扎实，无简单。捆这要捆得扎实，捆到这里的时候就相对这一边，它这边不是不是这里还没有扒开嘛，所以你要想办法去哦，一康，凹一康，我穿过，变细就对了。对，按照这个差不多。大鱼较歹做，不歹做，救救啊！救救。现在就豆啊。比较好来使食的啦。做细个，要赶快，嘿嘿，连起来较歹做。很好啦，好啊，先这个。我早到有来，我倒转来。另外边讲，然后要撕这个层次，哦，这个很环保，所以把它丢在地上面。啊，最后，对，过来，这个涂路面都按交错，咱若无够，画较长的较短，把丝仔个，很好啊。过来就是一个上重要的步骤。不啦，你过来就拍一个盖，拍一个角。用长的这来撑，对，对，歹撑。差不多，意思这样。那有这只哦，这只无水，这只送。哦，穿过啊，掉起来呢。哦。对啊，因为较，因为较软件。哦，来叫个飞起来。嘿嘿，来，哦，水哦水哦，感谢感谢。哦，安尼就好啊。鸟啊，这种天然的，炸这个练习，这种天然的。炸这个练习的，这有较好的，炸这个练习。哦，感谢感谢。你可以把速谢谢度放慢。谢谢谢谢谢谢，感谢。啊，先生要请好。我说你。姓林吼，林先，感谢你，谢谢。